小妖2次对相柳说的几句话，为此搭上了他的一生。别看相柳是个9头妖怪，为人冷漠，心机深沉，实际在面对感情时，他还是个6岁宝宝蛇的心境。相柳一出生就无父无母，从小受尽欺凌，因为常有9个头，被当作异类对待。后来逃离死斗场，就一直在逃亡厮杀。他从来不知何为爱，如何表达爱，也从未感受关爱，更没有被爱照拂过。所以初见小妖时，他的一段话让相柳感应到他们是一类人。小妖说他无力自保，无人相依，无处可去时，这让他第一次有了想去靠近的冲动。他就像一只懵懂的幼兽，遇到喜欢的人就想去接近，想去招惹，还会时不时的去逗弄一下，用一种莽撞却又不失真挚的方式表达着他的心意。这3句话让相柳搭上了一颗心，从此陷入万劫不复。在小妖还是文小6时，相柳会主动去找他，会在他不开心时带他去看海上明月，会听他诉说心事。而当小妖恢复王姬身份后，相柳才知道他们之间的差别，自始至终他才是那个无处可去的9命相柳。即便如此，相柳还是忍不住去找小妖，因为他号令王姬的身份，他不方便找他，便只能借助他人引小妖过来。他粗鲁地表达他的不满，怪小妖向他隐瞒身份。他将小妖拽入海底，直接逼他吻自己，想借此来探明小妖的心意。而小妖面对相柳的所吻，不惜以窒息的方式抗拒了。相柳质问小妖为何不吻他，小妖不得不说出自己藏在内心的顾虑：我害怕你进入到我的梦里，你绝不适合进入到女子的梦里，那比死还可怕。就是这3句话，注定了他们日后的结局，也注定了相柳最后的死局。因爱故生怖，因为有爱才会害怕。如果小妖对相柳无情，那完全不用害怕他入梦。这也让相柳明白，小妖对他有爱意，但却因为理智而选择抗拒，保护自己。所以他笑了一下，但是笑得很苦涩，这里面有欣喜和释然。因为这句你绝不适合进入女子的梦里，表明了小妖的立场，他们的身份决定了立场，而小妖选择了站在枪玄身边，这说明他们2人此后都是敌对关系，他们并不适合有太多的感情纠葛。而小妖最后那句那只怕比死还可怕，更是透露出他对这份感情的绝对抗拒与排斥。小妖这几句看似轻飘飘的几句话，却将相柳漂泊几百年刚刚要热起来的一颗心又彻底浇灭了，是无奈，是苦涩，也是无力抗争的宿命。所以他当时的表情很复杂。如果说小妖恢复王姬身份只是让他与相柳有了立场上的鸿沟，那他决绝的态度就是给相柳当头一棒，给他刚要打开的心门又加了一道锁。在小妖理智且决绝抗拒之下，他清醒地回归这现实的残酷。他藏起内心刚刚萌发的情愫，变得更清醒更决绝，所以他当时就毅然决然地丢下小妖，独自走向大海的深处。最终2人的走向也注定是长相异。不过大结局时，相柳竟然没死。在《长相思》原著中，小妖曾在与涂山璟的大婚之际请求枪玄留相柳一条命，但面对赤水风龙的死，中原各氏族根本不可能饶了相柳。于是枪玄便提出，如果相柳就此投降，他愿意给相柳一次消失的机会。但相柳从头至尾都没想过要投降，更不用说这生死关头。但对于相柳的死，观众非常疑惑。原著中对于相柳的死一笔带过，入收带领的20万大军围攻洪江，洪江万般无奈之下逃往海岛。本来洪江已经是必死无疑，但没想到相柳突然带着一队死士突围，入收追击了几天几夜，这才追上洪江大军，甚至使用了上古神器设了法阵，这才控制住洪江等人。但这1000多人却是无一人投降。后来入收下令万箭齐发，这才将洪江杀死。但没想到洪江死后的真身竟是9头妖相柳，相柳的尸体化作剧毒黑血。小妖听到相柳死讯信以为真，但这里却有个疑惑，相柳作为统华的亲儿子，怎么可能就给了这么一个场面？是否有所保留？相柳的死怎么看都像是远离熏霄，归隐山林。而根据《山海经》里的内容以及原著中的细节，相柳的死确实经不起推敲。根据曾许诺的内容来看，妖怪死了之后是会爆妖丹的，并且不管是海妖还是其他妖怪死后都会爆出妖丹。
当时相柳打造弓箭时找到了罕见的海妖丹来铸造弓箭，说明海妖死后也会有妖丹，但相柳死后却化为黑血，并且没有人见过相柳的妖丹以及尸体，并且在《山海经》中是大禹最后灭了相柳，大禹是颛顼的孙子，而颛顼就是枪玄，由此可以推断出枪玄当时释放了相柳逃生造成假死的局面，而这个假死有可能是与枪玄达成了交易。上面说过，枪玄杀相柳是为了给中原士族做一个交代，而交易的目的就是放洪江一条生路。要知道当时众人可是逃去了海岛，相柳在海里就是妖王，海底鲛人都要听他的差遣，如果相柳奋起反抗，西燕的大军绝对会死伤过半。除此之外，枪玄派出入收作战很是蹊跷，如果他想要完全剿灭陈荣，大可以派出应龙，这些与相柳有仇的中原士族岂不是打起来更为拼命，而不是与相柳并未有仇怨的入收号令。虽然与西燕合并，但对于这场战役大多数不会拼尽全力。由此可见，如果枪玄想要相柳假死，必须派出入收这种愿意配合假死的号令国将军。而相柳自己也曾说过，名字不过是个称呼，对于他这个游遍四方的妖怪来说，这些东西都是身外之物，所以防风被死了，相柳这个身份也死了。而且相柳极有可能还有身份，他从小无父无母，但他却与鬼方氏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。剧中相柳戴着面具，手拿鬼方氏的牌子去找金天士为小妖铸造弓箭，当时相柳手里的牌子是一个蛇身的牌子，这一点就很难不让人怀疑。要知道鬼方氏一直游历在大荒之外，对于任何事物都带着漠然的态度，相柳却能拿着鬼方氏族长的牌子，这一点对他的身份更加了迷离的神秘色彩。